今天是阴雨天气，就不赶路了。看看这风起云涌，看看半山腰的云，这种景观也是不错。雨逐渐停了，中午的时候搞饭吃。忘了放水了，煮，我去，干了，冷一会儿吧，冷凉再烧坏了吧。煮小面，鸡蛋搞进去一个了，哎，我就不信了，我今天就非吃你了，我操，这个鸡蛋，这是什么蛋挞？就吃你，什么情况啊？嘎一下，这小味儿就上来了。哎，2个鸡蛋标配，刀削面，葱花鸡蛋面。你们这一般不下雪吧？还是年年都下？你要是看地图的话，你会发现我们这其实就是在秦岭。在秦岭。对，我们这就是秦岭。这是河湾抗挨着广告。对，这就是秦岭的大别山。哦，这是大别山。对，所以我们这是分界线嘛。你去那看那个牌子，这就是33度，哦，33度左右。然后那个是在34度嘛，秦岭是在34度。纬度是吧？然后基本上每次下雪，我们这都有国旗，每年都有下，就是下雪。哦，其他地方要是下雪的话，我们这都有国旗。哦，都会波及到。